哈，就是哈，那我们把它画对对过来，我画几个就好了，不用全部画了哈。你们知道谁的意思哈？这是在某个时刻波浅在这里，啊，某个那波浅这个在这个波浅呢有这么多光子，这样清楚吗？然后经过某一段时间以后，波浅跑到这里来的，啊，经过另外时刻了哈，经过某个时刻以后，波浅跑到这里来的，那它的光子的数目还是一样的，密度还是数目还是一样的，但它的那个强度怎么样？强度就变小，变多少？成什么关系？跟半径成什么关系？对，平方反比关系了。那这个观念跟我们原先的观念是一样的。还记得你们在学那光学的时候，如果一个点颇远的话，那辐射出去的，其实电场也一样的哈，辐射出去的量哈，就光的强度了哈，跟距离成什么？跟那个半径成什么关系？就是 R 平方反比关系一样的，哦，所以这个观念跟我们原先的有关光的光源哈，辐射出去的光的强度的跟距离的关系是完全一样的，这样清楚吗？哦，但是我们现在换成怎么样？换成以粒子的方向来想象，这观念有没有问题？对哈，我不用画全部画吧，这样应该知道了哈。好，那我们这个观念已经清楚了以后，当然这两个都是讲电磁波，对，针对电磁波来讲的，啊，这电磁波来讲的，那当时就有人知道这名称了哈，知道这人名了哈，啊，他就想哈，因为这个电磁波嘛，对不对哈？电磁波既然有粒子跟怎么样波的特性，对，有波也有粒子的特性的话，物质呢是不是也有相同的特性呢？哦，所以他李维尔就提出这个假设出来了。当他提出这个假设，他要把它量化。哦，我们知道波的特性，我们怎么样叙事描述一个波？粒子是有质量嘛，哈，有能量嘛，对不对哈？那我们怎样叙事一个波？啊？才刚讲过啊，我们怎样叙事一个波？要有波长啊，对不对？我们要描述一个波需要有波长，所以我们如果用我们要用波来描述粒子的话，我们就要给它一个怎么样？我们就要知道它是波长是多少，对不对？那我们怎么样得到？当它可以这样想象的哈，跟这个假设当然很容易的。问题是，你做这个假设，你要告诉我们说波长是多少？啊，波长跟什么物理量有关系啊？对不对？所以问题在这里，波长是什么东西？波长是多少？啊，哦，那我们再看一看波长应该等于多少？假如是粒子的话，那这个呢，我们可以仿照电磁波了。我们仿照电磁，我们知道电磁波哈，我们知道电磁波的能量是光子的能量是 h 纽嘛，对不对？那电磁波的动量呢？动量是多少？电磁学的，你们复习一下看。回想，其实应该电磁学的最后边呢会讲到嘛，所以你们再过一个暑假而已啦。有没有忘掉？小小电磁波的动量，能量最稀的，对不对？嗯，那我们看。我们看这个公式怎么来？我们稍微复习一下好了啊，我们稍微复习一下好了。你们知道那个学过这名称没有？破运动 factor 有学过哈？破运动 factor 就是动就动量了哈。那这是等于我用的是西界单位制哈，不过你那可能会换算过去的。这是啊，对不起，啊，这是 pointing vector 的哈。如果是电磁波呢？我们叫电磁波的话，这两个成什么关系？电磁波的电场
跟磁场成什么关系？对，它互相垂直，而且跟坡的行进方向怎么样？垂直。所以这 cross， 所以这两个就可以直接成，因为它是垂直嘛，那我们这 cross 就是垂直嘛，对不对哈？所以这可以写成这样子。OK 哈，而且呢，磁场跟电场是怎么样？是有特定关系的，所以你可以换成是一平方。OK 哈。好，然后能量密度。啊，这是我们得到结论了。对电磁，对电磁波来讲的，啊，就说对电磁波来说，破音天飞那个是这个，啊，那能量密度是这个，对。那你看，这两个差别在哪里？绝对值就亮了，它亮差别在哪里？你看，这是跟这是一样的嘛，这是一样的嘛，所以差别在个 c。对不对哈？所以这个是等什么？这是等于一除以，所以什么？一除以 c， 所以这就是我写的。好，所以这两个式子哈，就是那个电磁学哈，电磁学的有关电磁波，对电磁波来说，这两个式子我们就得到这关系式哈，就是说动量电磁波的动量是等于什么？等于能量除以 c 哈，就能哈给。现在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再把这个带进来，好，把这 H 牛带进来 ，OK， 我们就得到什么？对哈，好，这个 H 牛然后除上 c 嘛，对不对？然后我们知道频率c 除以频率是什么？波长，所以变成是。H 普朗克常数除以波长，这是光波啦，这是电磁波来讲的。对，我这样写哈，电磁波。然后呢 ，de Broglie 就他哈，就直接引用把这结论。把电磁波的结论引申到怎么样？引申到物质波。好，那我们知道 P 是 H 除以 lambda， 对不对？ lambda 等于什么？ H 除以 P， 所以这个，所以我们得到答案了。这是我们结论了，讲清楚没有？好，所以 de Broglie 啊，他就直接把那个电磁波的这公式哈，把这电磁波的波长跟动量的关系怎么样，直接引申到怎么样，延伸到那个粒子波了。刚开始的话，他这个观念、这个假设并刚开始的接受的人并不多了。好，刚开始接受，后来是好像我不忘了是爱因斯坦还是谁支持他才有人去做实验来证明它了。后来这是有一个电子绕射实验就证明这个关系了。这样清楚没有？才证明这个关系。所以我们现在有两个，一个是这是电磁波的，原先是这个波动，后来我们实验告诉我们说，近代物实验告诉我们它有粒子特性。那粒子呢？粒子本来就是粒子，对不对？那又发现它怎么样？具有波动的特性。所以波动就有个波场存在了，这样清楚吗？那这就完整了，就是哈 ，OK。然后从这边开始，从这个开始，才我们现在怎么样？量子物理，就我们要以后要解那个，例如说电子的运动，对不对？粒子的运动都从这边做出发点，这样清楚吗？哈，所以以后我们要叙述一个粒子的话，我们也需要用怎么样？也需要用波动来叙述了。所以这两个问题哈，都牵涉到什么样？都牵涉到波了。波就是我前面刚刚写那个平面波哈。所以在讲这之前，我们先要把平面波的一些观念哈，
把平面会现在建立清楚了，啊，那我们再从平面坡的观念，我们再引申到怎么样？因为它是坡，既然是平面坡嘛，对不对？哈，是比较坡，对不对？哈，我们就要用坡的方式来叙述怎么样？来叙述一个例子。这当然跟我们以前传统的那个我们传统的叙述对粒子的叙述方法当然不一样了。我们再复习一下，古典物理里头怎么样叙述一个粒子？啊，一个要质量，对，还有呢，我们要叙述它运动情形了。我们要需要怎么样？位置嘛，位置对不对？还有时间嘛，哦，我们从它的位置跟时间的变化，我们知道它运动情形嘛，是不是？我们知道它怎么样？它例如说知道它动量啊，它知道它总，知道它动能啊，知道它动量啊，知道它总能量，对不对？啊，哦，那但只是波动的话，我们就没有这样，不能这样用了啦。如果是波动的话，我们就不能这样做。还记得波，我们刚讲过，我刚不是提示过一个平面波，一个平面就单平波吗？还记得我刚写一个单平波嘛？单平波那个函数，它的涵盖空间是什么？是无限大的，是无限远的。那无限远的话，它涵盖空间无限远的话，你怎么能够用一个特定的位置来叙述呢？对不对？我们就没办法这样叙述，没办法照古典物理这样来叙述了。好，所以我们就要想办法怎样去用完全不同的描述方法来描述物质的运动。这样清楚哈，对哈。对哈。那在讲这之前，我们先要建立一些数学基础了。那这数学基础以后都要用到的。好，然后对，尤其我刚刚跟你们讲过哈，就是说，就我们读量子物理哈，一定要用复变函数了。好，一定要用复变函数了。那我们看怎么样把以前你们所学的那个电磁波的描述哈，跟复变函数连接在一起。好，我们再叙述个波动，我刚写了两个式子的哈，一个是这个。我现在用一度空间来表示了哈，我刚写是三度空间的，我现在比较简化了，比较好写了，对，那很容易，你很容易把它引申到三度空间了，啊，那这是我们描写一个坡哈，一个旋坡哈的描述方法，你也可以，这是用实数来描述了，比较完整的写法还要加上那个 cosine。OK 哈。那这个写法，这 k 可以正可以负了，啊 ，k。那你们想想，这两个是，对，以后我们大部分会用，我们就用这个式子了，啊，那这两个式子是有关联的，会你们小小的关联，你们知道哈 ，i 好，你们知道这个观点哈，就是说，指数的 iphi 哈 ，i 其实我们叫做相位角了，好，相位角你可以展开成怎么样 ？cosine phi 跟 i 跟那个虚数部分的 sin phi。那这两个是可以互换的，这两个可以互换的。我们来看哈，这个是等于。指数函数是这个展开式，我想那个指数函数的定义，你们都学过。这个展开式，这边是 n 是从零到无限大，那你这 n 可以分成偶数跟实数，好 ，n 可以分成偶数的跟实数的。如果偶数的话，这个 i 变成什么？变成实数了。好，所以看可以分成偶数部分跟实数部分，偶数部分就是这个，奇数部分就是这一项。因为奇数部分一定有 i 的，这样会的吗？其实这个式子很容易告诉你说 ，cosine 跟 sin 的展开式了。你们不用，你们去查表了，对不对哈？泰勒级数，对，你用可以用泰勒级数，但是呢，你用这个式子，你就根本不用背了啦。这个很容易记吧？你只要记这个就够了啦。这个实数部分就是 cosine， 虚数部分就是 sin。啊，对了，对了，偶数部分呢、啊？偶数部分就 cosine 了，奇数部分就是 sin 了。啊，
你只要记住这个展开式就够了。OK， 好。